没有水的地方叫沙漠，没有你的地方叫寂寞。猜猜看，我的心脏在哪边？就是在左边哦。我的心在你那边。要是你不怕麻烦的话，就麻烦你跟我在一起吧。如果我们两个掉入河里会怎么样？不会怎么样，因为我们两个会坠入爱。你知道幸福的英文是什么吗？ No no no， 不是你想的那样，答案是 I love you。 好了，大家好，我是阿垮原少年。我们最新单曲 Aquarius 水瓶座，希望大家多支持我们，支持。对，那个最近有个谣言。什么谣言？说我喜欢他。你喜欢谁？我喜欢他。我觉得这个需要严肃一下，我需要澄清一下，就是我是真的喜欢你。又来这种，又有这种。不过未来呢，我们还会继续多多加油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们啦。没错，你们知道吗？最靠近炙热的太阳是水星哦。那是什么？是你们。你们是我们最爱的人。